真的吗？真的真的，我今天一直在看你，我家你小子、啊、真的假的？他是你的理想型，对不对？哈哈，你看过吗？像像子涵。哦，你真的看过啊？真看过，不是上热搜了吗？没有，人家没怎么说，好吧？有点东西啊！你就给人家三个选项，人家怎么选？你们给他多一点选项行吗？哎，那你们好有缘啊！这个录节目又在一起录了。哟，这个是被套哥。这是被套吗？被套，被套。好像都是床单。嗯。你刚刚是怎么把它看成被套的？那应该可能没有被套。有被套，有被套。这个不是被套，这个是床。这个是被套。这个不是被套，这个是床。这个是被套，这个是被套。哎呦！我不想跟你们玩。陈月，你什么情况啊？什么脑子？拍戏拍傻了吧？还有两层。你为什么要倔强啊，陈月？谁倔强？谁倔强？你太过分了。你给我把那个洞给我找出来。这个应该是被套，这个洞呢？洞呢？真的是被套？是被套？确定吗？洞洞是不是有拉链啊？我是沈月。这个真的没有那个洞了。找不到洞了。哎呦，它就是个底单。我去拿个被套吧。走，我们俩去了。这个折起来那个吗？折，折。你们两个一直都这样的吗？没有，我平时也不熟。冤家的感觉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不熟，真的是不熟。就拍完戏之后从来不联系，然后一见面就是这样。看清楚，床单。哦，不呸，被罩。